3个月缓解肺气肿，不再咳嗽气喘，不看您会后悔的。大家好，我是杨勋超医生。肺气肿的朋友们看过来了，不管您是多年的肺气肿，还是已经出现胸闷气短的症状，我用这个案例来告诉您，不用再担心了。大家认真的耐心看完，可以点个小红心，相信您肯定会有所收获的。之前有位粉丝朋友通过这个平台告诉我，自己患有肺气肿已经5、6年了，天凉的时候就会咳嗽加剧，痰多，泡沫粘稠，伴有气促，不能平卧，舌质淡红，苔薄腻。通过4诊合参辩证，就是痰热内阻所导致的肺气肿。为什么会这样呢？主要就是患者本身有慢性支气管炎喘息的病史，